你也可是，我看到一列火车快速飞过来，快速的飞驰过来，一列火车然后我女儿面对着火车面对着火车，要寻找那个生命的源头好像逆着火车来地球的方向走嘴张开的这个那个火车开过来的时候，刮起的风吹到嘴巴里边真的这种那个生命的源头这种生命的源头，好知道了，这种生命源头知道了，好再见，